我家的空调是华凌 35M8 He Pro， 这简直就是我的梦中神机啊！不愧是高性价比选手，智能语音控制，老人小孩都会用，冷风直接打到天花板上去了，凉而不直吹，整个房间都均匀升温了。而且它还自带软风功能，开启后吹出来的风更加柔和细腻，宝宝也可以放心吹。关键它颜值还很高，简约百搭的设计，放在家里哪都合适。冬天马上来了，有它的陪伴，这个冬天不再怕冷了。